来看一个82的中年男人是如何在孤独中寻找快乐的。有红塔山吗？姐？有啊。说来6个吧。6个。76元。来2斤牛肉，姐。多吃。要瘦点哈。对。2斤就行。像我这样优秀的人，52块5啊。52.5元。2条明太鱼，哥。2条明太鱼。再来包紫菜。再来一个辣根儿。行。拜拜。拜拜。我来3个松花蛋，5块钱不仨吗？10块钱6个吗？我。对呀。这个啊。怎么还是用了一段情去换一身伤痕？像我这样迷茫的人，像我这样寻找的人，像我这样碌碌无为的人，你还见过多少人？像我这样庸俗的人，从不喜欢装深沉，怎么偶尔听到老歌时，忽然也慌了神？像我这样懦弱的人，凡事都要留几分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老规矩啊，第一杯敬兄弟姐妹，让我们共饮这一杯有温度的江河。你的岁月是我未完成的路，回头千里尘烟凌乱的脚步，目送往事孤雁飞向深秋处，我的心还澎湃，多年停不住。这段旅程惊花万千，坎坷无数。敞开心头热，不让清冷，不给辛苦。路越走越远，越懂一生一世只等一个人，梦越久越真，我的心没有回程。